我说要开上来之后，兵哥说：“你真的要开上来吗？”他吓都吓死了。如果出事会怎样？就是掰咖啊！这车那么大台，那么重，掰咖的话，直接就饿翻了。真的假的？大家好，我是小鹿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汽车修配厂，就是我们当初改装我们的避震器的地方。那为什么我们今天会在这边呢？因为我们昨天下高雄的时候，发现车子有异音。下去高雄之后，昨天又回来南投，又上来台北。那个声音的来源是这个图片，避震器的氮气筒有一个油管断掉了，那个油管呢会一直打到轮框，就会有奇怪的声音。这一段路我们真的是冒着生命危险在开车的，所以我们行动力最强的老板马上就约了汽车修配厂，然后今天赶快来看一下车子。你有看到图片嘛？对不对？有看到图片。这一段路是不是冒着生命危险在开？没错。我说要开上来之后，兵哥说：“你真的要开上来吗？”他吓都吓死了。如果出事会怎样？就是掰咖啊！这车那么大台，那么重，掰咖的话，直接就饿翻了。真的假的？好险，我们一路大概时速30开过。我们早上7点就开始开了。有点倒霉啊，可能真的去勾到东西，而直接把气瓶勾下来。勾下来的情况下，你们在开的时候就听到气瓶在跟铝圈咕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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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直撞，对，然后撞到最后就直接再勾一次，直接砰断掉了。因为你看哦，那个束带都还完整无缺，对，不幸中的大幸啊。那这样子修的话，大概要多久？我等于是直接换一支新的给你。现在有货吗？哇靠，这整路那个空啊，这膜啊，这还不影响使用吗？不会啊，不会影响使用。就是真的很倒霉的，就是油管，然后你可能是有什么东西去勾到这个油管，把气瓶拉出来，就掉出来。哇，那个撕扯力多大啊！你是怕说它那个下来以后，这个直接弯掉，然后直接。就是你会变成完全这边是没有支撑力，只靠弹簧的这种。最严重的话会怎样？弹簧也崩掉吗？是不至于啊。如果说你今天是已经使用了5年，那可能就要担心了。就因为毕竟弹簧也会金属提拔。还好我们的还很新。这只就是比较软的那一只吗？是那个弹簧变软，就这个变成 K2 版，就是没有氮气瓶，氮气瓶它现在去维修。已经没有啪啪啪啪啪跟奇怪的声音了，又再次让这台车变得舒服了。跟兵哥说个谢谢。一路从南投高雄的路上就出事了，再从高雄回到南投，再从南投来到台北，然后再从台北来到林口。反正就是祝大家行程还是要平安，有任何问题要回去修，不要硬开，崩掉整个车子。好险我们在掰咖之前抢救回来了，小郑又再次恢复了和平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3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94要客诉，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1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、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即时新闻不漏接。